美国密苏里州黑人青年被枪杀，再掀种族争议。上个世纪，阿拉巴马州蒙哥马利市巴士有种族隔离规定，前几排的座位留给白人，有色人种坐后面。白人座位满，司机会要求黑人让座，甚至落车。1955年今日，司机叫一个黑人女人帕克斯让位给白人，她拒绝，因为违反隔离法定罪。因为她而起的抵制坐巴士运动和其他抗争，成为现代黑人民权运动标志。她以厌倦屈服者的角色同其他人抗争，被誉为现代民权运动之母。当中一位后来很出名的伙伴叫马丁路德金。事件之中著名的2857号巴士现在在博物馆。他在自传说，人总是说他不让座因为身体累，但是实情是对隔离政策觉得心累。